这是谁？这是谁？免费啦！今天要免费了，这家伙已经跟着野燕子一起在村旁边的这个水田里面开始自己捕食了。然后刚刚在这召唤了一下，又飞过来了。村里现在好多跟它差不多大的燕子，看一下现在泥田，哇，真漂亮，牛背鹿，卷尾八哥丝光，白鹿。一圈一圈的，你要去捕食不？走了，捕食。这个歪嘴巴不知道捕食咋样啊。嗯，野的燕子来了，现在已经跟野的燕子融为一群了。嗯，今天放出去它就跟着野的一直盘一直盘。哇，漂亮，牛背鹿。这水田灌水，灌水很多那个虫子之类的东西。飞哪去啊？天生的飞行家燕子。嗯，速度特别快，家伙。哇，飞哪儿呢？你们应该是看不到的，我能看得清。回来了，啊，停到那个樟树上面了。来，带你来洗个澡哦。带小燕子洗个澡，它应该没有自己洗过澡，现在。它洗澡就是在水里面，嗯，自己跳水呀。哎呦，洗过澡没有？这里是水呀，怕水的家伙，奇了怪。好，跟野的混到一块了。跟爷都混一块了，你又要降。爷的刚开始会打他，现在不打了。一群爷的，哇，好多好多好多，哇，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清楚，好多。我的在这儿，嗯，这个好多啊，混到一块了，分不清了。大群，五毛仔，一大群一大群一大群，真是一大群。
我分不清哪一个。这是个成年的，分不清呐。真的分不清呐，太高了。这是小燕子，这个也是小的，好像。完全分不清，好，召唤一下。哪一个？不知道哪一个。刚才完全分不清。哎，这里好多飞得很矮的。这好多在捕食的。分不清呐，分不清呐，分不清呐，要走啦。要走了。他有个坏习惯，停树就是不太好的习惯。这是成年的燕子，这不是很溜的。哦哦哦，你从哪回来？别人都在这里捕猎，你在上面盘得特别高，看都看不清。现在应该还不会捕，嘴巴歪的，有点影响他。